们市长从上任开始就要盖新的分纳了，已经快7年了。109年、104年，审计师就提醒要做环差，说不要做环评，不做环差就好了。我请教环保局长，环差做了吗？还没完成，还把时间延期了。跟审计师讲说要延期了，今天已经要发包了，说9月份要结标了，到现在我们的环评未完成了。第二座文化楼在林柏龙市场就不盖了，他带别的地方去。第二座还是继续在南投，在文山文化楼继续兴建。出差的话，最少的环评要做环差，做到目前没看到影子，没看到结果。文化楼部分还有我们的氮气化排气量超标，我们的计划要送我们的审计处，你是环保局在管我们的空气，自己做不好还管人家，所以难怪台中市的空气那么坏的。你既然说要一定空气防治计划，你做那么久了，还做防治计划，还拿不出来。